奥兰多布鲁，曾被投胎三遍全裸入鸟罩，全球认证大雕王，但却没有在此排行中。合成图翻摄自外媒 Mirror 网站。奥兰多布鲁，当一个演员总是必须为了剧情或艺术做牺牲，床戏有时不止女生，有时会露出上半身，男生也会露出下半身。国外网站从电影画面的8000个全裸镜头中统计并排名出20名大雕男星，不过这当中竟然没有曾被八卦周刊拍到的国民大雕奥兰多布鲁，也让不少粉丝觉得有点失准。冠军球外词王麦克法斯宾达 Michael Fassbender 拿下。图维基百科男性外国网站 Mr. Man 将好莱坞大雕明星尺寸由大到小选出前20名，冠军球外词王麦克法斯宾达 Michael Fassbender 拿下。他在性爱成瘾的男人中依托经验。第二名则是地表最强老爸原文尼逊 LIMNASON， 第三名是杰森席格 Justin Siegel， 外人迷里奥纳多 Leonardo DiCaprio， 尺寸是第15名，还落后14名的裘德洛一名。不过制作排名的网站表示，因为每部电影剧情与状况不同，排名对男星们不是特别公正，仅供参考就好。第二名则是地表最强老爸原文尼逊 LIMNADSON， 图 Wikimedia Corner， 大帅哥里奥纳多 Leonardo DiCaprio 则是第15名，图 Wikimedia Corner， 好莱坞前20名大雕王。男性大雕尺寸排行榜，伊麦克·法斯宾达 Michael Fassbender 图里恩尼去 LIMNADSON 苏亚杰森席格 Justin Siegel 法奥马尔艾普斯 Umri Up S 布班艾佛列克 Benaglic Six 劳勃迪尼洛 Robert De Niro Seven 文森加洛 Vincent Gallo Eight 哈维尔巴登 Javier BardemMy 伊旺麦奎格 BWANMCG Original 20科林法洛 Colin Farrell 11汤姆哈蒂 Tomardy 12西亚拉伯夫 Shia LaBeouf 13艾利克士托兹 Eric Stoltz 14裘德洛 Jude Law 15里奥纳多迪卡皮奥 Leonardo DiCaprio16杰伯瑞拉许 Jeffrey Rush 17凯文赫夫南 Kevin Heffernan 18艾瑞克贝弗 E-R-I-C-B-A-L-F-O-U-R 19丹尼斯哈珀 D-E-N-N-I-S-H-O-P-P-E-R 20泰伦斯霍华 Terrence Howard